11:30，我看看他是怎么说的。基于他说的基础上，11:30，好，差不多啊，差不多就这儿。I'd like to discuss one more hypothesis before we move on to literacy, and this is a very important one called the affective filter hypothesis. Research in language acquisition has concluded that there are several factors that relate to success in language acquisition, and I'm going to list them here on your screen. One factor is motivation. Students who are more motivated do better in language acquisition. Those of you who study this know that it's a little more complicated than this, but this is a good approximation. Second, self-esteem, probably the dominant concept today in popular psychology. Students with more self-esteem, more self-confidence do better in language acquisition. Third, anxiety. And here the correlations are negative. The lower the anxiety, the better the language acquisition. In fact, my hypothesis is for language acquisition to really succeed, anxiety should be zero. This has happened to you. Have you ever been in a situation speaking a language that you may not speak very well, when the conversation gets so interesting, you temporarily forget that you're using another language? If this is happening to you, that's when you're acquiring, when your focus is completely on the message, what the other person is saying, and your anxiety is temporarily gone. By the way, as an important footnote to this, I guess today we say sidebar, as a sidebar to all this, I'm not sure that zero anxiety is right for everything. I'm sure it's good for a lot of things, but I'm not quite sure how far to push this. Speaking to you as a college teacher, speaking to you as a parent, I'm not all that free and easy. I think there are certain things in school children absolutely must learn. I think my students at the University of Southern California should suffer. We have hard classes, tough requirements, you don't do the work, you're out. I finally learned what they tried to teach us in educational psychology. The amount of drive or anxiety necessary to accomplish a task depends on the task. Sometimes we call facilitative anxiety is okay. I don't believe in torture, but sometimes a little anxiety is okay. Language acquisition, though, is different. For language acquisition to succeed, anxiety has to be directed somewhere else, not at the language. Frank Smith puts it this way: for the child to develop literacy, the child has to assume that she's going to be successful. The way we integrate this into the theory is like this. If a student isn't motivated, if self-esteem is low, if anxiety is high, if the student is on the defensive, if the student thinks the language class is a place where his weaknesses will be revealed, he may understand the input, but it won't penetrate. It won't reach those parts of the brain that do language acquisition. A block keeps it out. We call this block the affective filter. Here's how it works. Somewhere in the brain, Chomsky tells us, is a language acquisition device. Our job is to get input into the device. So that's input here. Low motivation, low self-esteem, high anxiety, the block goes up, the filter goes up, and the input cannot get in. This explains how it can be that we can have two children in the same class, both getting comprehensible input. One makes progress, the other doesn't. One is open to the input, the other's closed. Let me now try to summarize everything I've said in the last 10-15 minutes or so, and I'll summarize it in one sentence, and we'll wonder why it took me that long. We acquire language in one way, and only one way: when we get comprehensible input in a low anxiety environment. 他这个最后的这个总结啊，他说学语言只有 one way， 这个是受到非常非常大争议的啊。但是呢，就我们说这个，我们可以选择性的来接收啊，接收他的这些观点。好，接下来啊，我们接着来看这个他说的叫 affective filter， 是什么意思呢？这个好像最早台湾人把它翻译成叫情绪门阀。情绪门阀，这个门阀，然后里面比如说你越不紧张，越紧张，然后越不安，然后觉得很恐惧很害怕，这个时候呢就是很影响你学第二语言。然后呢，所以通常这个实际意义就是说，大家如果有父母啊，或者是你们自己想要学第二语言，就尽量去找那种可以让我很
很放松，在很放松的环境下，然后来学第二语言。然后通常就是说中文学校，中文学校，然后就是或者就有一些什么英语什么集训营，60天集训营，你当时可能记住很多单词，还有考 GRE 的时候啊，背下了很多很多单词，然后一段时间之后你可能就忘记了。对，这个我觉得还是挺有这个现实意义的。然后就是说比较极端的这个，就是有个 mental block， 就是说你太紧张的时候，我们中文有时候一时语塞，或者说脑中一片空白，就是因为这个是很类似的意思啊。所以这个就是说 Krashen 提出的第四个 hypothesis。 好，然后接下来看一下，你看这个漫画啊，大家可以看一下，就这个小孩就是说，小孩就是可以 take advantage of this， 然后他就说 my bad grade is lowering my self esteem， 就说我的这个成绩因为太差了，已经影响到我的这个自信心了啊。然后这个老师可能就会说 then you should work harder so you don't get bad grades，然后你就是要更努力才行。然后这小孩又说，他说 Your denial of my victimhood is lowering my self-esteem。 就是小孩总是会有一些这个说法跟大人唱这台戏。好，然后我最后想就是这一点上想读一下 Steven 非常著名的一句话，他说 Learners with a high motivation, self-confidence, a good self-image, and a low level of anxiety are better equipped for successin second language acquisition。 所以呢，现实意义就是说，刚才我也讲过了，大家就是尽量不要 push 你们的小孩说，哎呀，你为什么现在要跟我说英文，一定要跟我说中文，然后说你这个怎么还没有记住，不要 push 小孩，就是因为你看这个信心兴趣还是最重要的。 OK， 好，有没有问题？这里兴趣是可以培养的这个是可以培养，但是要看你是用什么样的方式哈。就这个悖论，我想就是你，就是小孩子说他不喜欢英文，我当然我没有小孩，我瞎想，小孩子不喜欢英文，那就永远不要让他学了吗？因为他没有兴趣，还是说你的方法不对？如果你可以在他不喜欢的一个，如果你可以通过什么方式，然后让他从不喜欢一件事做一件事，变成慢慢对这件事情有兴趣，这个我觉得是大人需要去考虑的。大人是可以考虑说我通过什么样的方式然后来激发小孩的兴趣。 OK， 然后就做游戏啊，现在就是很流行的这种游戏。待会我们会看一个这个 video 啊，就是说一个西班牙的老师他是怎么样然后教小孩语言，可以看一下。接下来最后一个假说叫 input， 就是我们说的输入啊，就是说你听到的看到的然后跟别人交流，这些都是你的，就是你所有进来的东西都是输入的。输入的这个呢，有一个 Krashen 提出有一个 I+1， 这个其实后来就作用到不只是语言，就是各个学科的学习其实都是基于这个基础上，就说I 就是说你现在有的东西，然后对于语言学习呢就是 interlanguage， 然后加一，他所谓的这个加一呢，就是说你在你现有的基础上稍微比你现在的程度高一点点，这个时候学习效率是最好的，效果也是最好的。就是说你想象一下，如果一个一年级的小孩他刚刚学完一年级的课，他在升下二年级，这个肯定效果是最好，比如他重新学一年级，或者他直接跳到三年级，就是说效率可能就会比较低一些。 OK， 好，就是说他这就是说是 a slightly more advanced than their current level。所以这里就是有个实际意义，就是说你给小孩报班的时候一定要非常了解，或者你自己非常了解我到底我的 level 在哪里，然后什么样的课是最适合你或者是你的小孩的，这个其实是父母需要做的，因为小孩他其实不知道，对吧？好，然后这一点啊，就是刚才我们从 video 里可能也听到了，就是说他说的这个 comprehensible input，这个基本上现在是所有这个第二语言教学核心中的核心，然后每一个就是说受过比较先进的语言教学的老师都会清楚，非常清楚的知道说 comprehensible input 是教好一门外语的这个首要条件。所谓 comprehensible input 就是说建议老师要用非常地道的，然后接近学生现实生活的，然后学生觉得有意思的，然后还有就通过这个 I+1，然后比他们的程度稍微高一点点，这样的一些 resource material， 然后来开展他的课程。 OK， 然后好，但是呢
这里又有一个非常悲伤的这个结论，就说因为 comprehensible 在课堂里四十分钟一个小时其实远远不够的。比如说我们在中国去学英文，我们学了这么多年的英文，然后其实是不如一个中国的小孩来美国就在美国生活半年一年他们这个英文程度要好，就是因为他的 comprehensible input 其实是不够的，而且不够 authentic。 这个有没有问题？没有问题啊。所以其实就是说，我说我自己的孩子，我每年暑假都会送他们回国，我觉得那个是最快的速度让他重新 pick up 他的中文。很多人都会发现说，哎，回国一下好像回来就好了。为什么好？就是因为他获得了大量的 comprehensible input， 而且他需要跟他爷爷奶奶交流，有 interaction。 OK， 好。所以就是说我们给在课堂里，那我们如果说这个课堂里的效率其实是不如在身临其境中学第二语言高，那为什么还要有这些课呢？其实就是说教会这些学生怎么样自己在课堂之外去找到这些 就是获得这些 comprehensible input 的这个途径。那比如说我知道说啊，这个看这个电影可能对我的英文有帮助，那我就是在获得这个兴趣，就获得这个叫什么享受的同时，然后就选一个可能对我的英语有帮助的电影来看，这个就是大家自己的选择了。 OK， 好好，接下来我们看一个，这个还是 Krashen 他自己就是他自己讲了一段是怎么样进行。哎，这个是老年的 Krashen， 他现在已经是对这个年纪了啊。看一下，我们从这里再看一下这个。In my opinion, we all acquire language the same way. The reason this is an outrageous thing to say is that these days in education, we're living in an age of individual variation. We're very concerned about how our students are different, not how our students are the same. Those who've been around in the field for a while remember all about 15, 20 years ago, people were very concerned about something called field-dependent learners and field-independent learners. You give people a certain test and one group gets this treatment, one group gets the other. Then about 15 years ago, it was left side of the brain, right side of the brain. So people are left hemisphere thinkers, some people are right hemisphere. Then about 10 years ago, cognitive style. The cognitive style of the home culture differs from the cognitive style of the school culture. We have a clash, etc. Well, each of the examples I gave you is probably correct. There is individual variation, and there is quite a bit of it. Nevertheless, there are some things we all do the same. Let me give you some examples. Digestion. We all digest food the same, no significant individual variation. First you put it in your mouth, then you chew it up, then it goes down your throat, then into your stomach. That's how it's done everywhere. That's how it's done in North America, South America, Europe, Asia, Africa. That's how it's done everywhere in the world. The visual system's the same everywhere. It's always the occipital lobe in the back of the brain. It's never in the side of the brain. It's never in the front of the brain. It's never in the elbow. It's done exactly the same everywhere you go. By the way, I used to use sex as an example of things everyone does the same, but some counterexamples have been pointed out to me recently. Actually, I saw this movie, if you really want to know the truth. Anyway, we all acquire language the same, and rather than just talk about it, I'd like to show you. I'd like to take just a couple of minutes and give you some sample language lessons. I'll use a language that I'm sure you've heard before, and maybe some of you speak, and you can tell me which of these two very brief lessons you like better. Here's lesson number one. Wir werden jetzt anfangen, Deutsch zu lernen. Und ich möchte im Voraus sagen, dass nach meiner Meinung Deutsch ist eine sehr schöne Sprache. Und ich hoffe, dass Sie alle sehr viel Erfolg mit Deutsch haben werden. What do you think? Good lesson so far? Do you think if I kept talking to you like that, you'd pick up German? Not very likely. How about if I repeated it? Would that help? Probably not. How about if I said it louder? Would that help? Probably not. How about if I said it and you repeated it back? Again, I don't think that would help. How about if I wrote it out for you and you could see it on your television screen? That wouldn't help either. How about if I wrote it out for you and you copied it down? How about if I wrote it out for you and deleted every fifth word and you tried to guess what the word is? The truth is that none of these things help. None of these things mean anything, and I hope you can see that now. Here's lesson number two.
And for this, you have to watch me carefully. Das ist meine Hand. Verstehen Sie das? Hand? Everyone say, ja, I can hear you, even though it's a TV audience. Good. Kopf. Das ist mein Kopf. Verstehen Sie Kopf, ja? Gut. Kopf. And here I'll draw a picture in it. Kopf. Ist gut, ja? Sure. Kopf. Das ist Mr. Spock, ja? Mr. Spock hat zwei Ohren. Ohren. Verstehen Sie Ohren? Er hat zwei Ohren. Okay, Mr. Spock. Ja? Ach nein, Entschuldigung. Okay. Augen. Verstehen Sie Augen? Augen. Wie viele Augen? Eins, zwei, drei Augen. Drei Augen. Ist das richtig? Drei Augen? Nein. Wir haben nur zwei Augen. Mund. Verstehen Sie Mund? Und dann, hier ist eine Zigarette, ja? Nein, Zigaretten sind nicht gut. If you understood lesson number two, not every word, but more or less, I did everything necessary to teach you German. And now I'm going to share with you the most important thing I have learned about language. Probably the best kept secret in the profession. We acquire language in one way and only one way, when we understand messages. We call this comprehensible input. We acquire language when we understand what people tell us, not how they say it, but what they say, or when we understand what we read. Comprehensible input, in my opinion, has been the last resort of the language teaching profession. We've tried everything else. We've tried grammar teaching, drills and exercises, computers, etc. But the only thing that seems to count is getting messages you understand, comprehensible input. Now, one of the reasons lesson number two is better than lesson number one is we had Mr. Spock to help us out. So anything that helps make input comprehensible, pictures, knowledge of the world, realia, etc., helps language acquisition. If comprehensible input is true, what we call the input hypothesis is true, other things follow from it. And a very important corollary of the input hypothesis is this, and this may come as a bit of a surprise to some of you. It certainly came as a surprise to me. Talking is not practicing. Talking is not practicing. What does this mean? It means if you want to improve your Spanish, it will not help you to speak Spanish out loud in the car as you drive to work in the morning. It will not help you to go to the bathroom, close the door, and speak Spanish to the mirror. I used to think those things help. Now I think they don't. On the other hand, if we were a German class and we could hang together for a couple of weeks, say an hour a day of German, and I could keep the input light and lively, as in the second example, you'd start to acquire German. It would come on its own. And eventually, you'd start to talk. Your speaking ability would emerge gradually. Now, we have a lot of... Okay, 有没有什么问题？看完这个问题，我记得好像以前国内有什么里昂什么疯狂英语，就是要使劲的吼，然后对，然后跟那个女的好像就不太对，他要吼的这个东西是有没有意义的？就是说他吼，比如说我现在说一二三四五，比如我现在说一句话说。我想去上学，他吼的这句话你要知道说表达的意思是说我要去上学，如果说我吼的这句话没有意义，那就是说对英语学习是没有帮助的。但如果说我知道这句话的意思，他其实吼的作用是让中国人大胆的说出来，这个就是 output。 接下来我们会讲跟 input 相对的有个 output。 Crashen 到 Crashen 这一步呢，他强调了输入的作用，就是说要有理解性的，就是所有可以要 make sense 有意义的这个输入是非常重要的。但是 Crashen 有一个就备受争议的地方，就是用他的理论来说，完全不需要我去说，我的英文就可以变得越来越好。但这个我觉得说，其实就是说后来就是说我们在我的那个介绍上有个 Van Patten， 今天我们可能没有时间去讲他，但是他其实就是说怎么样可以从 input变成 output 输出出去，这其实是有一个过程。常常也是，就是说 input 是存储在一个地方， output 在另外一个地方。就像比如说你看到一个美景，你就觉得说哇好美啊，就大家会这么讲。然后古时候这个唐朝，
我们有诗人就可以说什么落霞与孤鹜齐飞，对吧？他可以说出这样的话，然后我们就觉得说哇，他讲得很好，但是我讲不出来。大概就是说意思是这样啊，就是说从输入到输出是有一个过程的。但是李昂做的那一步呢，就是说帮助这个大家可以讲，但是光有那一步是不够的，因为毕竟我们需要就是因为语言是一个交际的过程，是一个 interaction。就是说你不可能就凭空我来造一个句子，一定是通过别人说了一句话，然后你学会了把它用出去。这个就是语言其实是一个非常，我个人觉得语言其实就是一个 repetition， 你听到了你把它用出去。我觉得这个其实对智力的这个要求并不是特别特别的高，是这样啊。但是你说怎么样可以保持让这些学生能够一直有兴趣去做这个 repetition， 这个我觉得才是智力的这个主要的地方。老师要用什么样的手段让学生可以一直感兴趣。对，然后现在比如说在这个中国啊，中国因为英文市场教育市场非常非常的大，然后呢现在就各种各样的这个英文教育机构啊就出来，然后据我所知有一个这样的，有一个叫面包英语，他就是用什么，他用微信来学英文。你看这个老师啊，就一对一，我们做到了，他说做到了这个跟老师是一对一的交流，然后同时呢就是为学生度身定做，然后这样的话就每一个学生其实都达到了 I+1。 哎，我觉得这个还是蛮有意思的啊。所以你看它有一个类似于这样，这个可以点吗？对，这个我今天刚刚看到的，这个算了我们不点了吧。然后意思就是说，哎，没有了，就是说它可以这种一对一的方式，我觉得还是蛮有新意的啊。好，那我们接下来讲完了这个 input hypothesis， 然后来讲一个，哎，等一下，好，讲一下这个跟它相对的啊，有一个，然后我们接下来有一个这个 output hypothesis， 这个不是 Krashen 提出来的，这个是一个女教育学家、语言学家叫 Meryl Swain， 她认为就是说你光有 input 是不行的，因为为什么呢？那个我们最终语言是一个交流的这个目的，对不对？你我什么都知道在我脑子里，但是我说不出来，没有用啊，不就是哑巴英语。很多中国人其实我们这个知识有很多，但是不会说，所以呢他就认为说 output 也很重要。他不重要在哪里呢？他就说他让学生从语义，因为 Krashen 一直强调语义，然后这个结构上要求不是很高，他是说让可以 push 这些学员可以从这个注重语义，然后到这个注重语法结构。因为其实如果一个不合适的语法结构，然后其实也是会影响到这个听众的这个对你说话的这个理解力的，对不对啊？然后还有呢，他说这个就是说他会也是啊，就是强迫这个英语学习者啊，第二语言学习者会注意到 to the means of expression needed in order to successfully convey his or herIntended me or her， 就是说基本上就是说你在说话的时候你才会注意到，你会注意到说啊我要讲什么。然后这个跟 Krashen 那个其实是借用 Krashen 的那个 monitor 的那个 hypothesis， 然后做出来的这个推论。然后呢最后一个就是说可以帮他 close the gap， at least shorten the gap， 就是说你就是输入和输出之间有一个很大的这个 gap， 然后呢就是可以帮助他把这个 gap 给缩小。好，那我们再看一个 video， 这个 video 是一个西班牙老师，大家看一下他这我觉得做的就是相当成功的这个教小孩怎么样学西班牙语。然后呢大家如果有孩子可以想一想，你们的孩子在比如中文学校啊，或者是其他的这种第二语言学校，老师是不是这样教的，还是老师用了什么别的方法？ Okay, so this is unplanned. A lot of kids here. I'm just this thing one. And teaching in the target language. Okay, sit down. You can see the show. Silencio.哎，大家可以看看大家听懂了多少。Boys and girls are on video. Shush. Okay, that's it. Tenemos
Tenemos unos 7 minutos más, ¿ok? 7 minutos más. Sí. Siéntense con las manos dobladas, por favor. Con las manos dobladas. Yo tengo muchas bolas. Tengo 1, 2, 3, 4, 5, 6, 7, 8, 9, 10, 11, 12, 13, 14, 15, 10. No, no lo toques. No lo toques. 1, 2, 3, 4, 5, 6, 7, 8, 9, 10, 11, 12, 13, 14, 15, 16. 10. No lo toques. 16, 17, 18, 19, 20, 21, 22, 23, 24 bolas, ¿ok? Clase de fútbol. 24. 24. Ok, siéntense bien con las manos dobladas. A ver, 24 bolas, 24 bolas, 24 bolas. Es mucho. Ok, uno para... No lo toque. Uno para ti. Una bola para ti. Una para ti. Siéntense bien. No, silencio. Ok, clase, repite. Student Heart, yo quiero uno. Repite, por favor. Por favor. Repite, yo quiero una bola. Yo quiero una bola. Ok, silencio. A ver, uno para ti. Una bola para ti. Y para ti. Uno para ti y uno para mí. No. Espera. Repite, señor Howard. Repite, es para mí. Repite, no es para ti. Es para mí. Ok. Oh no. No tengo bola. Necesito uno. ¿Está bien si usas tu bola? Ok, clase. Los que tienen bolas, ¿ok? Repite. Bola. Bola. Repite. Bola. Bola. Repite. Hola, bola. Hola, bola. Repite. ¿Cómo estás, bola? ¿Cómo estás, bola? Repite. Estoy bien. Estoy bien. Ok, clase. Repite. Bola arriba. Bola arriba. Bola abajo. Bola abajo. Repite, bola arriba. Repite, bola arriba. Bola arriba. ¡Ah, se cayó! Ok, clase. Repite. Bola. Bola. Cabeza. Cabeza. Cabeza, cabeza. Cabeza, cabeza. Cabeza, nariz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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 Oreja. Oreja. Ok, clase. Repite. Mira, ok? Repite. Repite. Mi bola. Mi bola. Repite. Es mi bola. Es mi bola. No es tu bola. No es tu bola. Es mi bola. Es mi bola. No es para ti, es para mí. No es para mí, es para mí. Es mi bola. Es mi bola. Ok, mira. No. Repite. Mamá. Mamá. Quitó mi bola. Quitó
No gracias a ti. No gracias a ti. Es mi bola. Es mi bola. No es tu bola. No es tu bola. Bola arriba. Bola arriba. Bola abajo. 好，大家有没有发现有一些它有一些什么规律吗？它除了它重复了很多遍啊，重复了很多遍，还有什么？肢体，肢体，就我们这个叫做 total physical response， 因为其实你用上你的身体，可以就是教会很多很多动作名词，然后还有就是说我们会给图片给实物，然后你就不用说这些东西。所以就是说像尤其像西班牙文这种跟英文很接近，它会有这些 conjugate， 对，就比如说 repeat 这个词，大家听到他说了很多遍，这个跟英文还有 class 这个词跟英文很接近，所以其实是就是为什么西班牙文法文学起来就比中文要容易，对这个美国人来说。还有一点呢，就是说他用上了这个很就大就完全是 comprehensible input， 小孩全部都能听得懂，因为是基于以前学习的内容，然后同时他没有说一句英文，然后这个在中文上其实是比较有难度做到的，尤其是一年级，但是也有老师很成功的实现了。对，大家可以去听一下这个 Berkeley High School 陈老师，他的学生基本上就一年下来以后就是正常的这种交流是完全可以听得懂的，就是他就是坚持不在班上讲中文啊，讲英文，对不起，这我觉得是非常非常厉害的。嗯，所以呢，就是说我们从这个 video 里还看到一点啊，就是说这个跟如果你们有孩子的这个家长，你们小孩的这个中文课是这样教吗？还是老师让大家写很多生词造句子，然后一定要背下来很多词，然后中国小孩因为都很爱学习啊，或者是父母就是说要求很高，他们都背下了很多词，但是这些就是真的有意义吗？他们明年是不是就会忘记了呢？就是这些也是需要大家去这个思考一下的。好，然后最后就是再总结一下我们今天讲的这个获得语言，获得小孩子获得的能力比较强，大人Crashen 认为就不太有获得的能力了，但是我个人觉得因为这个语言教育啊，包括我们这个就发展了这二三十年，然后我们的人的这个大脑其实是可以自己改变的，有一本很著名的书叫 Brain That Changes Self， 就是说我觉得事在人为，所以大人不管是年纪多大，可能就是说学习的过程时间会长一些，但是总是跟你自己相比是一直在进步的，但是可能就是说口音这件事情确实是一件，对，口音这件事情确实是一件很奇妙的事情，就是说你可能到了一定年龄之后想要再把口音变过来是比较有难度的。 OK， 然后接下来就是说实际的意义啊，还有一个比较现实的意义，就是说不管是你们还有小孩子给他选这种中文班的时候要考虑说有没有兴趣，然后老师有没有考虑到有大量的 comprehensible input， 然后让小孩就是说学的东西真正能够记住，而不是就是说我在学，然后没有就是没有通过的那个就是被 block 住，刚刚那个图上就被 block 住了。 OK， 然后这就是 acquisition 和 learning 的区别，然后最后就是说讲了这五个猜测啊，五个假说，然后今天我的这个分享就到这里了。大家还有什么问题吗？哎，请说。我问一下，从你的研究来看，你说比如说教中国人英文，中国人教中国人英文比较好，还是就一到讲英文出身的人，就美国人和英国人教中国人英文？这个要看 long term 和 short term 的效果。如果是说 short term， 比如说尤其是程度比较低的中国人，就说英语程度比较低，那一定是中国人教起来比较容易，因为大家能够听得懂，然后他会觉得说啊，很短的时间我就学会了很多东西，但是 long term 来看肯定还是美国人教起来比较容易一些，就是比较有效果，因为你想中国人教的话
中国人，正好我们刚才还讲过说这个，你知道他语法都是对的，比如说中国的记者，你知道他语法都是对的，可是他说的这个话好像就是跟美国人写的不太一样。然后那你如果是这样一个哪怕就是英文非常非常厉害的中国记者或者中国老师来教，那教出来的这个其实也是 interlanguage 而不是 English， 是一种就是介于中文跟英文之间的语言。我有个问题啊，这个如果小孩子在美国长大，在美国养的，家里父母跟他讲什么语言，跟他讲英文好呢，还是讲中文好呢，还是讲这个方言好？讲我个人觉得就是越多越好，种类越多越好。如果你们可以，你们如果可以做到有四种语言，刚才那位这个就是如果越多越好，这、就是家长就是说你要承受得住，说我的小孩为什么每一种语言好像都没有学得特别好，但是长远来看。长远来看，就是有大量的研究，然后证明说bilingual的小孩，然后在 cognitive development， 就是说智育方面的发展，比 monolingual 的小孩其实要优越很多。所以我觉得大家就是，如果你们有孩子天生的优势，千万千万不要放弃说跟小孩讲中文的这个先天的这个优势。如果你跟小孩一直说英文，他可能在学校会适应的快一点，但是那个区别也只是在小的时候。当然你要可以，比如说你心理层面可能还有别的好处，但是我就说从语言方面和他的智力发展方面的话，一定一定不要让小孩丢掉这个学中文的机会。对，就说 bilingual 的孩子除了就是说智力方面然后会有优势，然后他们会更 empathetic， 就是他会从别人的角度去思考问题，其实情商也会更高，因为他其实就是因为他要在两个语言之间切换，然后这些能力其实就是说会 trigger 他，就是可能就是头脑里其他就是说，就是各个方面。我觉得就是bilingual的小孩，就是 in general 就是比 monolingual 的小孩要聪明。那这里有个问题啊，可能就是本来小孩子可能就是很多语言在一起在学嘛，他可能就感觉很 slow， 对，可能在学校学业呀、可能就。我们这个 Crashen 当时他说那个日本小女孩五个月都没有说话，他认为说你学语言开始说话的那一天不能算是你学语言的开始，学语言的开始是你开始听开始接受 comprehensible input 的时候，像一个海绵一样，它一直在吸一直在吸一直在吸，然后吸到一定时候，然后它就可以有 output 了。然后这个时候如果说比较慢，就是一个过程，它需要就是语言其实就是一个过程，所以我觉得这个时候家长就是说一定要沉住气，就是说再耐心一点，再耐心一点，这样。我本身会讲很多话，因为我马来西亚来的。OK。我从小在家讲客家话，母语是客家话。我现在要学中文，来，左邻右舍的人有福建人、广东人，所以我都听得懂。我现在会讲广东话、福建话、客家话、普通话，还有英文，还有马来话。马来话是我们国语嘛，可是我发现到虽然我会讲这些话，可是时间一久到来美国之后，我变成广东话我非常听得懂，电视新闻每一句我都听得懂，可是我讲的不太流利，因为没有人跟我讲，没有那种 output。 福建话呢，我普通话我像你去台湾什么我听得懂，可是也不是很流利，因为也是很久没有讲，可是我是听得懂一点，你讲的话差不多 catch 到 50%。然后呢客家话当然也是会，可是也是很多客家的字我也听不太懂，也是会 lost 的，因为很久没有讲会 lost 的。然后呢不过到现在我觉得可是我那些朋友是马来西亚来的，就是从小就注重英文，所以现在他的英文就很好非常好，可是我的英文变成没有那么好的，就变成跟他比差很远。那中文呢也没有你们特别这么好，就变成有点乱七八糟，总之讲一下我差不多会六种语言。好像马来话回去马来话，然后我听他们在马来话说语言总是会变嘛，那么多年过去也是很多外来语言，也是不太知道他在讲，可是看报纸，如果看马来报纸我要慢慢看我才看得懂40%，有很多字已经掺进来了，不太就是说，就像你说的，那年轻人的中文也是看不懂。对对对，也是这样。所以我发现到还是要注重一个，要精。你说，反正你用
我自己结起要一样很精就很好了嘛，好过一大堆。对，按照 Crash 的理论，就是说你注重你知道吗？语言一直你知道，那这个过程是 acquire 还是 learn 呢？如果说是获得的，那就会一直在你的脑子里不会忘。但如果是 learn 的呢，可能慢慢没有。我之前在好像就是说，母语当然是客家话妈妈教的嘛，对，在家里跟父母亲就讲这种话。而跟左邻右舍的人小孩子讲福建话，所以从小跟他们就是讲福建话，然后广东话，哎，看电视看太多了嘛，你自己在家看你也听得懂。你觉得哪一种语言是就觉得你是最精通的？现在算是我也不晓得，像是中文吧，普通话吧，我看普通话。对，因为我现在来美国就一般就是跟中国人在一起讲普通话比较多，跟孩子讲英文。可是我英文还是差，他们听得出呢。他说：“哦，妈，你讲这个口音不对。”他叫我教我发，我就是发不了他们的。所以他们说：“哦，还是有差。他们有听，他们是 native 嘛，他们听得出来。”对。然后我要 imitate 他、imitate 不到。就是因为口音这个东西。对，很难调哈、就是。就像 th 那个音，你知道吗 ？three 的那个 th 音，一定要小的时候。还有好多就是，比如说法语。还有西班牙语那个小舌音啊，那我女儿现在就可以，然后我就发不出来。对，她就是因为她最好的朋友就是那个西班牙女生，然后俩人每天在那里互说，她就是互相学习，然后我觉得这个还挺有意思。Anyway， 你给我们表演一个。对啊。她好朋友叫什么名字 ？Igeda 怎么说 ？Igeda。就是那个音，那个我发不出来，就是她就是那后面那个石头要。还有谁？对，嗯。我想问一下，就是文化和语言这两者之间，你觉得就是说在学习语言中同时，是不是应该在学习他们的文化背景？然后我觉得光学语言应该是不够的，没错。特别就我，因为我刚到美国没多久，然后虽然我在国内一直看好莱坞电影，但我觉得靠这些本。没错没错，语言是文化的载体嘛，其实学语言就是在学文化。然后你像我们现在就是说比较先进一点的，在美国比较流行的这个语言教学，其实文化基本上要占一半。然后文化就是说渗入到语言的方方面面。以前比如说我们学文化，好，我们来学一下写书法，我们学一下剪纸。然后现在比如说学中文，然后我们怎么学文化呢？比如说我们学春节，然后给大家讲一个春节的课。然后我们学语言的生词，我们学灯笼，这其实就是文化。然后我就说灯笼是怎么做的，然后比如说我们在学包饺子，然后饺子其实也是文化，这些其实都是文化。然后小朋友学了 dumplings， 那他也学了，其实背后完全，我觉得文化其实更是比这个语言要超过语言的分量，就是这样。对，我想问一下，就对于我们已经成年的人，你有什么好的方法用那种学着，我觉得可以分好几类，比如看电影很好，看电影可以获得很多 authentic comprehensible input， 然后同时就是要出去讲。你比如说你把学就是看电影看到的东西，其实有没有发现大家看电影看一段时间会觉得说，哎，我的英文好像进步了，听力好像提高了，那个是怎么来的？其实就是慢慢的就是被你 acquire 了。然后这是一个方面，就是要有大量的 input， 大量的这种地道的输入。然后还有一个就是要去用这些语言，你在用的时候其实帮助你加深印象。对，就是要多说。但问题是你不知道这些语言是不是他平时说的。对，就这问题，就是说你在看很多电影，但其实很多词在我现在的他们不一定经常说，然后表达方式也会不一样，因为你东海岸和西海岸的也是不一样。然后可能我对美国有 stereotype， 然后当我踏上这块地方的时候，我觉得和我想象是不一样的。所以说很多的那种其实都是这种文化的冲击很大，是然后那在国内也是这样，你在南方的和北方文化完全不一样，地瓜好像意思也不一样，就要看你生活在什么地方，你就要接受这个地方的那个，这我都一样，是任何国家都一样，他们叫做误导，你很难说什么，因为我作为一个中国人在国内，我不知道这种外面是怎么，它到底怎么样，是所以电影会给你一种 stereotype， 一种误导性。对，我觉得电影是这样，就是凡事都有两面性，就你就注重说电影，比如说一个电影两个小时，比如说有一个半小时的这个输入都是对你有用的，而可能半个小时有一些误导性，那我们就尽量就忽略掉那个误导性的部分，然后尽量就是接受的。好像我没说之前看 Friends， 我就学到很多东西，对，但我觉得就是说，因为毕竟就是说你。
就是说看 Friends 看电影总比你自己在家想说这句话我要怎么说啊要地道一些，就是这样子。还有个就是要出去说，出去就是要多多说多用。对，这个就是因为是输出。哎，您说，老师，你说这个东西大块之后，你有可能哪一天丢了吗？比如说，他说的日本小女孩5岁时候吧，用了一年时间说得很溜了。他回日本，比如说待个20年，再回美国25岁的时候，你说他还能那个块的东西从脑深层把它拿出来，然后再用吗？我觉得是这样，就好像我们大学学的各种各样的课，可能你已经不记得那些内容了。但是你重新在 pick up 的时候会很容易，就是比你就是你学过一次的东西和你没有学的东西，然后第二次再重新获得那个效率是不一样的，但是一定会慢慢丢掉。我就记得我生小孩的时候，就那些就是 pregnancy 的词啊，就是完全都特别记得，印象特别深。然后现在我很多已经不记得了，但是你在看的时候就说哦，这个词我好像见过。对，你这个是 是通过 learning 来得到的，还是说 acquire 是吧？是通过 acquire 来的，所以你这个 acquire 的东西，听你说的就有点像是，好像已经像有点像与生俱来那个东西一样，就是富有给你的。这种 acquire 的东西还可能再丢掉。我觉得他们可能是我个人的理解啊，是不是就储存在你的记忆深处了？你要把它取出来的时候，可能还是需要费点劲，就好像我知道我家里有一样东西放在家里，具体在哪儿我找不着了，我可能得花点时间把它找出来，但是那个东西始终是在家里的，就是说肯定是比没有学过这个的学这小孩要速度要快很多，但是我觉得说慢慢他是会忘掉一些，会的，不可能回不到原来。对，就是为什么很多像小孩，像那个 ABC 的小孩，他们没上学之前其实是说中文的，然后后来这个在学校学英文之后，后来中文慢慢就忘了。但是他们所谓说，哎呀，我中文很差，其实他们听大部分是能听懂的。他和这个美国小孩所谓的我中文很差，就是完全是两个概念。就是他可能没有就是一直说中文的中文小孩的中文那么好，但是比完全没有接触过这个中文的美国小孩还是非常有优势的。对，所以有时候跟美国人讨论问题的时候，有时候会想。在脑子里想，哎，要是用中文法就甩你几条街了。对，就是这种想法，就是我想说你有没有遇到过这种情况？有，非常。然后你是怎么来就 follow up 就 deal with 这种东西吗？这个我觉得最基础最基本的就是你就接受你是一个不要说 foreigner 吧，你就是一个这个 second language learner，然后这个就接受说，因为其实。我们在说英文其实是很辛苦的，美国人说英文比我们说中文只要想意思就可以了，但是我们在说英文的时候除了意思之外还要想它的结构，然后我要想怎么样让美国人能够听得懂，比如说一边我随便讲，但是英文会想 while I'm doing something， 然后你要想啊前后有没有一致。对，所以就是这个，所以就是美国人他知道说你不是小时候在美国长大的这个外国人，就美国人其实应该他们应该理解他们要给我们更多的时间，然后让我们表达清楚我们的意思。但是这个我觉得最后就是现实就是这样的。对，而且我在美国住那么久，发现到美国人呢听那个印度人讲英文呢、啊、一点问题都没有，可是他听中国人讲英文他算是听不懂，不太能够听得懂，不晓得为什么印度人口音也是挺重的。对，就说明 我很多朋友啊台湾来的，他说他听不懂印度人讲英文，根本就听不懂，可是这老美就完全听得懂。没错，我在斯坦福上学的时候，我有一个中国同学，然后他每次说英文我都听得懂，完全听得懂，就是因为他跟我的思路是一样，他犯的错误可能我也会犯。但是如果说印度人，他们因为其实印度人学英文，印度以前是英国的殖民地，是啊是啊，他们我觉得会有更多的 comprehensible， 就比较 authentic， 比较地道的这个输入。然后中国人其实是没有，我们的英文都是中国人教出来的，然后中国人在教的时候都是，所以就是有这样一个问题，就是为什么就是说，我觉得还是跟你。输入，所以输入是关键，输出是一个方面，但是你这个输入是最为关键的。对，实际上那个美国人他听懂印度人的话，他并不听懂他每一个词的发音，他根据他的意思结构他就知道他在说什么了，所以他并不是他的发音可能
并不准确，但是他知道他在说什么，就是那么就是那么意思。然后还有一个，我就刚才好多人好多朋友都提到，就是对孩子讲中文的问题啊、我个人是没有经验，但是我从我朋友啊从亲戚当中得到的经验就是说，如果你是第一代移民的话，你对孩子可以讲国语讲家乡话，但是千万不要跟他们讲英语，对他们没有帮助，因为他们的英语会 pick up 很快，在学校在他 peer 的那边，但是他们的国语只有在家里可以。因为我看到很多的那些成功的那些 家长们，他们孩子讲很好的中文，甚至讲地方话，但问他们怎么，他是说他跟我讲英文，我就跟他讲中文，我经常讲地方话，他不讲我跟他讲，然后就最后我看他们都很成功，他们英文他们英文也很成功，都成为律师、医生啊，什么Wall Street 那个 investor 啊，什么那些。但是他们中文也特别棒，你跟他讲中文，他听得到、听得懂；你跟他讲地方话，他也听得懂。但是当然，他们唯一的问题是什么？写。那是。这无所谓了，你只要能够听懂就可以。没错。写就可以教任何。所以，我的感觉就是说，你不要跟你的孩子去比英文。千万不要去比，讲中文是发挥你的优势。对英文，他们绝对会在学校，在他朋友当中学好的，不用去担心快慢，不用担心，最后他们都会。对，有一个研究就是说，正常的这个就不是母语不是英文的小孩，需要5年的时间才能真正赶上，就是母语是英语的小孩。就说要到5年级的时候，才能完完全全和母语是英语的小孩这个。proficiency level 就是那个语言就是各个方面的能力，然后能够达到一个母语是英语的小孩的水平，所以其实比我们想象的要长。很多家长都喜欢说小孩适应能力特别快，然后去了小学什么1年啊，就或者是什么3个月然后就可以，他们其实那个注重的只是就是非常非常比较 narrow 比较那个窄的一些方面，就是说你要看完全的这个赶上的话，其实是需要一个漫长的时间，所以要给自己的孩子多一些时间。有时候他不愿意说，其实他都在吸收，有一天他可能突然就说了。所以家长有的时候就是要就是更耐心一点，就是任何的这个我觉得就是输入都是有用的。还有问题，如果我们 switch table，你现在都在说这里的家长怎么教中文，那我们把它放到国内看，那么国内的孩子怎么学英文？国内孩子怎么学英文？现在还有一个非常，因为很多家长可能自己不说英文。现在还有一个很流行的这个叫 VIP K 的一个网站，那它的这个口号叫美国小学在家上，它找的就是美国的外教，然后给他们 video， 然后就是视频。教英文一次25分钟，他们还用了 Common Core， 就你知道大家知道就是说现在美国有个新的教案教学大纲，然后完全是就是也就是完全是就直接获取了美国最先进的这个教学理念也好方式也好，然后再教，那当然费用也很高，但是这个我觉得还是比较成功，他们就是现在好像是 B 加轮融资啊，是一个非常非常被看好的一个 startup。然后就说现在国内的英语，我觉得像这些就是说像面包英语啊 ，Bread English， 就是我们刚才讲的那个，还有像 VIP K 的，他们因为引进了就是说比较先进的国外的这些方法，然后我觉得教学还是挺成功的。但是其实有很多这种，就是中国人还在教中国人这种，然后我觉得还是有挺多问题。所以我觉得在美国的中国小孩其实很幸运，因为他们可以直接获得这个 comprehensible English， 哪怕就是过来。待一个暑假啊什么的，我觉得就是这个市场其实可以考虑一下，对，绝对比他在国内学一年什么的，我觉得要效果好，对。刚才您是不是还有一个问题？哦，对，那个我是想感兴趣一下，就是对那个成年人学，国外成年人学这个，比如B3、B4，这个刚才说的什么西班牙语，现在对，什么样的方法最好？我们以前用的，比如说先学语法，然后什么词汇，然后绘画，比如说那个学一些日常的句子。你觉得在现在这种，现在是这样，现在就是说比较先进的做法就是理念是说不是注重模式 form， 比如说语法啊什么，它是注重功能 communicative function， 交际功能。我们现在比如说写，比如说我们有这个学区里的这个领导来听我们的课，我们的这个教案 lesson plan 要写说这节课学生要学会什么，比如说这节课学生要学会怎么样用中文点菜，
而不是说学生要学会牛排，学会比如说什么饺子这些词，要怎么样去用中文点菜，这是一个 function。 他在学这个 function 的同时，他会学牛排、饺子、饮料这些词，然后还要学我想要这种句型。但是这些句型也好，生词也好，是辅助他这个 function。 所以你们在找，就是找这种 program 时，要想想他有没有说是强调说我今天学了20个单词，还是说我今天会做了什么事情。是这样，这个是非常那个去，比如说我可以在那个语言环境里面，嗯，哦，去西班牙待一个月，待两个月，待三个月，你说那个价值就很好。我觉得如果从刚才那个什么question 来，对 question， 他说 OK 需要那个 comprehensive input， 那我去了以后什么听不懂？对，这个就比较慢，这个我觉得就是会比较慢，所以我觉得说，我觉得是不是可以去西班牙，然后学一个这个就是 beginning level 的这个课，然后同时然后辅助，但是现实生活中没有办法，你一个环境就是说完全为这个初学者准备的环境，可能逼着你，也许就很快就。要没别办法，什么吃饭点菜去什么那个，是因为毕竟像这种交际类的还是属于比较就是 low level 的，比较就是 level 就比较低 level 的这个能力，所以其实你比如说点菜你就会三四个句型，其实就可以完成这个就有这个功能了。对，所以你可以比如说我觉得应该突击一下，比如说突击个三个月五个月，然后直接到那儿，然后可以获得这个 comprehensive input， 然后我觉得就很完美了。其实现在就是说比如说中国小孩去学英文倒是有很多，大家都有很多这种办法，是但反过来就是说是在这儿长大的小孩学中文，学中文反而是没有人很大的重视，就是像你刚才说的，实际上也就是家长的 effort， 就是我利用我的环境给他多说，是吧，然后你把他送回国，对，但实际 beyond this， 但实际上没有真正的就是说你有什么社会的资源，就中文学校一般都像你说的比较老套，有个课本啊，大家跟着上，对吧？然后呢，那个什么，但是没有一个很好的这个 resource， 就是说让那个小孩就是说能够，不只是理解中文，还有能 authentic 的那个中文，就是说从小的时候开始，长大了你把它扔回国那是另外一回事。嗯、就说你知道有这方面的资源吗？最好资源是父母啊。就除了父母这个资源，那父母毫无疑问一定是父母的，对，那个父母不行。还有就发动国内的这个爷爷奶奶，反正没事视频，对，我们这个常常就是视频，然后直接就是我每次都想说这个好处太多了，不但帮我们节省时间，还能让他们学学英文啊中文。对对，其实就是说现在我觉得在美国的这个中文学校啊，就是还是就用的还是比较传统的方式，就是包括就我们自己小孩去的中文学校，但我觉得说如果他们没有反对去中文学校，没有特别的反对，那就让他们继续吧。我觉得总之老师是在讲中文的，就说对对，可能没有我预想的说那么就是高标准，但是他们总是在学习中文的，就是可能这个方法有更好的方法，但是目前我觉得现实就是说我们是一个没有用到这个中文的那个教学里面，起码没有意义的中文到在这边的教学吧，因为中文跑这边成了 second language， 对吧？对。然后呢，那个，大家想都是怎么这个英文用到 second language 里作为教学，只 apply 到这上面来，但没有人就是试图 apply 到中文作为 second language 是怎么教的。其实现在在这个公立学校啊，我觉得很多中文老师还是相当优秀。我觉得现在在加州中文老师有两种，就是很分化。一类就是说不太接受这些理念的，然后就是按照比较传统的方式教，因为他觉得说我短期可以看到很好的成果，我一个学期我小孩就是学生可以背200-300个单词，他觉得说你看家长看到了这个是很有成效的。然后另外一些老师就是说，你像我们都是因为受过了这个被先进思想熏陶过啊，所以就是觉得说怎么可以这么教呢，一定要按照比较先进的方法来教。然后其实就是有很多这样的老师，因为你像湾区这个地方有很多这种中文老师的培训啊，大家会有一些 workshop， 其实我觉得这个思想很多老师都已经知道了，就是我。